就是周末9点钟之前的，所以心经呢，般若波罗蜜多心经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舍利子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。受想行识无我无事，舍利子，世界有空相，不生不灭不垢不净不增不减。是故空中无色无受想行识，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声香味触。我眼见而见，无一世界，无名亦无缘见而见，无阿世无阿世界，无苦集灭道，无智亦无无所得故，菩提萨埵。一般的波罗蜜多故，心无挂碍，无挂碍故，无有恐怖。远离颠倒梦想，究竟涅槃。开始诸我一般的波罗蜜多故，然后那多罗三藐三菩提。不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，是大圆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除一切苦，皆是不虚。故说般若波罗蜜多。咒即说咒曰：揭谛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婆诃。从这边开始，要好像爬山一样，要先围圈，然后再进入中间这边，再用一个字，然后下头那这边。